在中文世界里有一个成都帝国啊，不是，在中国有一个被誉为天府之国的地区——四川省。它的省会成都市面积之巨大，使它很快成为了新一线城市，并且有了庞大的地方铁路网络。那么，在成都这么发达的轨道交通的情况下，如果用国铁通勤，会是一种怎么样的体验呢？成都市有4座火车站：成都站、成都东站、成都南站和成都西站。这4座都是枢纽性质的铁路车站，它们分别布置于成都市的4个位置。鉴于之前西浦站那个视频里有同学问到，为什么说成都不可以像其他城市一样多站连通，这个就给圈外的小伙伴体验一下成都各站之间是怎么样连通起来的。今天的行程分为2段，成都东到成都南，再坐地铁去成都站，去成都西至于小伙伴问为什么还换成地铁，因为无论是成都南还是成都东都无法到成都站，所以上述2个站只能互通了。因为不在一条线上，所以没有办法。国铁可不是地铁连通那么方便的哈，不在一条线上的2个车站想要连通是非常麻烦的。我可不想看到评论区和弹幕再阴阳怪气了，所以在这里先解释一下。首先我们坐地铁来到成都东站，开始今天的行程。成都东站是中国铁路大型枢纽站之一，是西南地区重要的交通枢纽，设计采用3星堆出土文物作为参考，是成渝高速线、成贵客专线、西成客专线车站。这一路上走过来可以看到，就是真的，它的后车椅区域特别少，它的椅子基本上是很少的，所以我也不知道成都东站为什么那么设计，不知道他是觉得很多人来成都东都是既来既走，没有很多长途的旅客还是怎么样。不过确实现在成都东站的线路是没有什么非常长途的线路，所以说这个设计也不是不能理解。成都东站的这个栏子居然是成都地铁的栏杆。列车前方到站，成都南站。The next station is 成都南 station。先生们，列车已经到达。现在3A 的这个椅子还是可以的。清洁带已经 CR 化了，差评。一辆CR400F， 这个小椅子还是很有意思的。还能看到 CRH， 真的是太感动了，真的。看一下第一程的对比，东站到南站，国铁的动车组用时大概8分钟左右，是8元，而地铁的动车组大概用时20分钟左右，4元。如果是你，你会选择哪种交通方式呢？欢迎把你的答案打在公屏上，国铁选1，地铁选2。它的2侧呢，一边是公交站，然后一边就是火车南站的地铁站了。现在我们坐地铁去成都站，然后坐车去成都西。任何跟成都站有关的东西，它通通都不标，哎。
你这个人啊，现在就给你帮你把你的走就行了。哎，这就，你能说什么呢？给它著名的2个站牌合个影吧。其实是这么多年我一直都没有搞懂的一个东西，因为成都站其实名义上来说不算在成都的北边，然后它其实从建站开始，50年代建站开始，它就一直叫成都站。我不是很懂为什么当地人会想把成都站叫火车北站，它也从来没有叫过成都北站。但是其实当地人怎么叫倒是无所谓。但是您这个公交、地铁配套的也全部叫了火车北站，那万一有一天成都北站开了，那它该叫什么呢？所以说，这其实是我最不能理解的地方。当然哈，纯属个人的见解，如有争议，您是对的。你取完票之后，就会发现这个著名的2环路北3段进站啊，这个是成都站独有的一个这个提醒的方式，因为这个地方一般写都是比如说南候车室啊、北候车室啊、高架候车室啊什么什么的，或者检票口啊，但是这里写的是这个路段，因为它刚好在北2环这里。走吧，我们进站。成都站在很早之前就说要站改了，但是一直拖着没有进行改。但是它北边站房听说已经在进行但是它南边那个站房听说已经在进行建造了。待会儿我们进站去看一下。通勤口。已经开始检票了，怎么过？人工的？放上面还是怎么样？哪个车？就这个啊。那个这些，停止检票了，表儿。可以看到那边的这个已经在。今天的本物是 CHEA 1021。The last stop is 邛崃 Station。感谢您的支持与配合。2等座同样的这个是正反座的设计，然后中间呢这个是有一个小桌子的，它的小桌板是这样打开的。所有的2等座椅都是不可调节的，是不可调节靠背的。我一过这个门就到成都地铁站了，它居然出站口直接连的是地铁站，我操！有轨电车地铁。亚城成都的成都西国铁动车组票价12元，用时16分钟；地铁动车组用时36分钟，票价4元。不知道你会选哪种交通方式呢？请把你答案打在公屏上，还是老样子，1和2。
成都西站旁边这个就是交通综合体啊，上面是有轨电车，下面是地铁，然后中间是换乘站。本期4站互通的体验就到这里结束了，你会怎么选择呢？你觉得成都的这个通达度怎么样？或者说你觉得成都的轨道交通的通达度怎么样？啊，你是会选择国铁还是会选择地铁通行呢？欢迎把你的答案打在公屏上。如果喜欢这类视频，欢迎点赞、关注、转发。我们下期视频再见了，拜拜。